一个人深夜花200元逛便利店，看看我都吃了些什么吧。好多馅儿，便利店串串自由。我们最想吃哪一串呢？马克定食这东西我真的是吃一次感叹一次，到底是谁发明的？看着像黑暗料理，但是莫名其妙的好吃。Hello， 大家晚上好呀！咱就是说，最近成都是天天下雨啊，我都没有什么胃口，不知道该吃啥了。今天就去找一家便利店随便吃点吧。让我们来看一下凌晨4点的便利店里有什么。在补货耶，这么多货摆得满当当，整整齐齐。便利店的串串、爆炸、瓜肚煮。哎，你好，这个篮子里面的可以拿吗？需不需要入货？可以拿哈。冰皮蛋糕，咱们直接在篮子里面拿吧。这个我还没有吃过，三文鱼的饭团，咸蛋黄肉松，来都来了，整个马克定食吧。狗狗牛的，哎，帮我拿一下那个串串嘛，所有的串串我都一样要一个。哦，咚咚，我把他们的所有串串都要了一个。便利店串串自由，我们最想吃哪一串呢？这是甜辣的炸鸡块，真好看。这个超大串的，我都不知道叫什么。上面好多酱呢，我真的好喜欢吃便利店的这种串串。Number 3， 这个大家应该比较熟悉了吧？里面的菜骨，哇！我没发现我居然买了这么大一瓶水。酱汁浓稠糊嘴，这感觉超级爽。偏甜口的这个照烧酱，这个应该是柠檬鸡腿排。里面有个什么夹心，居然是板栗，绵弱的板栗馅，像蛋黄一样，但是它的外壳我觉得稍微有点噎。最后一串这个巨无霸，好大根啊！里面全是肉的爆浆鸡腿卷。突然一口把他衣服脱了，只剩下一个身子在这里。接下来咱们做马克定食。刚刚在网上搜的这个教程，咱们跟着它来做。这是我第2次做这个。第1步放火鸡面，第2步放年糕，第3步火鸡面酱，第4步三角饭团。奶酪棒没有芝士片，然后加水。本爱人抱着这个碗去求加热了。哎，你好，可以帮我加点这个水吗？等它加热，咱们先吃点甜品。这个之前没有吃过，巧克力味冰麻薯，好热，好多馅儿。它的内馅巧克力味还挺明显的，还有一些巧克力脆珠，很多奶油。给你们看一下它的脆猪猪。要来 DIY 饮品呢，鲜奶撞茶。哇，它倒进去怎么这么白啊？纯白啊，都不变成那种奶茶咖的吗？不知道是什么味道。倒了很多奶，但是其实还是茶味偏浓哎。把全部加了，可能加旺仔会更像奶茶。谢谢。哦，好了好了，看着状态还行，就是没有芝士不拉丝儿。再把这个年糕酱加上去，加个蛋 ，OK。
大功告成啊！抱着这个碗还挺暖和。咱们有福同享，我们先吃第一口。这次加了年糕，那个酱感觉比上次更好吃，甜辣的年糕酱，火鸡面、蟹柳饭团。马克定食这东西，我真的吃一次感叹一次，到底是谁发明的？看着像黑暗料理，但是莫名其妙的好吃。溏心蛋，吃一下里面的年糕，我吃啊，小年糕，年糕或者这个米饭也挺好吃的，碳水加碳水加碳水的终极碳水炸弹。或者蟹柳一起吃的时候是最好吃的。剩下的这个米饭和年糕应该用个大勺子吃。还有2个冰皮蛋糕，生巧味的，很大一块巧克力。流心葡萄味的，这样的，它的蛋糕配是那种原色。葡萄果酱，这个我在网上刷到他们的评价还比较高，我觉得还可以，酸酸甜甜的，完全不腻人这个甜品。吃完了，5点了，我要再睡觉了，拜拜，家人们。